喂，翟总，我跟3号美妆的小杨总已经聊过了，他答应和我们重新合作，之前的合同也依然有效。你办事我最放心，回来有奖励。翟总，如果您真的想奖励我的话，要不要给我半天假期？行，听说那边风景不错，趁着这次出差，好好的休息休息。谢谢翟总。莫冷面，出国3年都不告诉我。飞镖小窍门，箭孔准星气球3点一线 ，hit the bullseye。谢谢。小姐姐也是来度假的，那边还有拖伞和热气球。May I have the pleasure of your company？ 这些项目，恐高的人最好不要轻易尝试。怕高没关系啊，我们可以去潜水。我可是 Master Scuba Diver 级别的。天气热，我正好想下水。可是据我所知，这位小姐姐好像连游泳都不会啊。那可以去 hiking 啊。山上的风景还不错。好啊。这么大的风，露营、爬山，不得把人吹没了呀？你们2个是？我跟他没关系。小姐姐，家有恶犬早说嘛，君子不夺人所好。我先撤了，你们慢慢聊，慢慢讲。徐总监不告而别，直接跑到这里，就是为了炸飞镖吗？我来趟海边就不告而别，那你还到海外呢？怎么算？所以我们1人1次外派，算是扯平了。外派？方琦告诉你的？莫总既然什么都知道，那还来追我干什么？我们都应该留下一个完美的不告而别，这不是挺好吗？秦佑，秦佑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你这么聪明啊，我想什么都知道。LP 帮忙的条件是要我陪他去海外工作一段时间。之所以没有告诉你，是因为正在想办法解决。现在已经想到办法了，只不过还没有最终敲定。翟总派我来这儿，是因为我要看之前停掉的案子。我之所以没跟你说，是因为客户很赶时间，下午就走了。我打算跟他聊完，好好跟你谈。所以，根本就没有外派一事。所有事情都从别人口中得知，后知后觉的感觉怎么样？很不好。莫总知道就好，慢走不送。还跟着我干嘛？客户对产品不满意，产品只好身体力行，用诚意打动了。产品要是真的有诚意的话，从此以后，一步都别跟我。
你这么大晚上的叫我过来干什么呀？你要是耍我，就陪我1个月红烧肉。这什么呀？庞皮丢扔的吗？翻译一下。庞皮杜青年艺术展，我被邀请了。真的假的？如假包换。如果你不信的话，去官网上查查名单。那我们画室岂不是要名声大噪了？明天晚上和方琦一起回来吃饭。真是双喜临门，你爸同意了。谢谢。好久不见。是，好久不见。我刚跟尚哥解约了，听说你还帮我说了不少好话。不是我，是莫林泽。其实我想过，他会赢，但没想到，居然最后以这种方式输给了他。我好像一直欠你一句对不起。已经是过去的事了，我现在过得很好。是啊，你越来越好，已经走很远了，但我还在原地。于西，只要向前看，一切都会越来越好的。祝你顺利，我先走了。